我操！我操！有没有搞错啊？爆了！我操！这来了，朋友们，我这莎拉比股价还没做完，没想到 TLX 的 MGEX 强袭自由的股价就来了，黑的也来了。今天呢，就跟大家一块来先开箱看一看啊，因为最近单位加班搞活动，所以回来的比较晚啊，所以今天这期视频可能也会更的比较晚，大家多多见谅。那么我们就来开箱看一下啊。首先呢，它这个包装盒呢，就是那么一个素盒，上面是 TLX 是吧？01、02，我估计应该01的话是原色的版本，所以咱们先开01哈。其实我个人的话更期待的是这个暗夜黑的版本啊，就是模型来说，我也是比较喜欢这个暗夜黑的这个配色。好，看一下骨架说明书，骨架说明书，大概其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哈。然后呢，还是先从这个原色的看起吧，先看这个原色。铁骨，这个铁骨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这个上边塑料零件比较多的关系啊，就拿在手上轻飘飘的，就是没有那种不像这个莎拉比这样啊，拿在手上有很强的压迫感，是吧？让你就感觉都很得。我这个我就感觉拿在手上有点轻飘飘的那么个感觉啊。看看其他零件啊，这还掉下来一个脚底，铁脚底，先给它安上。就是也有可能是我比较习惯性拿这个小腿啊，这就是它没有那种金属的触感啊。然后看一下它这个漆面，之前看大佬做的这个图文的评测呢，也确实是啊，这个合金件表面的这个就是我觉得这种金色的骨架也确实是比较难做，因为金色这个颜色太亮，所以它这个表面吧会看着有点粗糙啊，我感觉是可以用粗糙来形容啊。你看它就是表面这个纹理被这个金色这个亮感这么一照吧，它就显得很粗糙。但是它这些有色零件，也就是它开的这些塑料零件，我感觉这个质感还是可以的。这个表面摸起来也比较细腻，然后貌似是目前来说是没有看到什么特别大的问题啊。然后试一下这个关节的话，看看啊，关节的话也是常规的这种赛钢的这个形态，然后比较紧啊，这个关节还是比较紧的，这个腿本来我还以为是地狱级难度啊，没想到这个感觉还可以。然后看一下联动机构，联动机构也是可以的，还可以。然后它这个骨架的这个颜色稍微有点屎啊，就是这稍微有点屎啊，但是它又带点咖啡色那个感觉啊。这些比较亮的电镀的零件都不是合金的，我感觉它这款这个合金的量
不是特别大啊，一会儿我给它称重一下啊。大概齐称重一下，胳膊、翅膀连接件，200克，其实还算是一个比较标准的，铁骨的这个重量。然后看一下这个胳膊是个什么情况。然后这个是衣领，这个是合金的，这个后背也是合金的。然后，这个看这个样，可能是还需要内嵌啊，对，需要内嵌一下零件。我知道了，需要把这个零件内嵌进去，是不是？里边是不是可能还缺零件？这个到时候实际装的时候再看。咱就先给它装起来，简单一看。我就说它这个地方没有必要做成不是一体的。好，然后把胳膊装上。这个胳膊有点难装。这个拼太久了，以至于我都忘了它是个什么样的结构了。我感觉里边应该还是有零件的。这个关节初始状态下，这个关节都是比较紧的，就是会涉及到外露这个颜色吧，你也不能说是屎，它不是那种，就是平常我们见到的就是高啊，或者带子的那些金属成型色，它比那个色还深啊。就你可以把它看成棕色，你也可以把它看成那种屎色。大概其就是这样一个形态啊。关节紧实度我觉得还是可以的。然后它这套骨架确实也是做的比较复杂，我觉得。就是你看它这些分色，因为 MG-EX 本身这个分色呀就非常的复杂，所以它这套骨架我觉得这个工艺方面来说的话，还是有一定的这个技术水平的。要把这么多零件是吧拼到一块挺不容易的啊。先事先声明，这骨架是我买的哈，我不是在这鼓吹啊。具体好不好，咱们还要看这个到最后上外甲。然后我准备的是5斤的这个外甲，金色外甲，白5斤黑长龙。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黑色版本。这黑色版本，预感应该是会比这个金色要好一些。开箱嘛，我也是第一次这种随录随播随说，我感觉这样开箱是不是也是比较有代入感和真实感？你们觉得呢？也是先大概起一拼啊。这个黑色我觉得质感明显就比刚才高了一个档次了。这个黑色的质感我觉得非常好，有点难加那么地。好，大概齐先一装啊，把这个后边扣上。
我操！我操！有没有搞错啊？爆了啊！这 MGEX 里边有没有 PC 件来着？爆开了！我操！这不是吧？看见就有了吗？这个金色款这两边都没事啊，但是它这个黑色款，听这个脆声，这个声这个脆啊，它应该用的不是赛钢剑，我推测啊。爆了，这俩都爆了，这很尴尬，这尴尬不？这非常尴尬，有点小失望啊，有点小失望。但凡你用个 PC 键，不是呸，但凡你用个赛钢键，这都不会爆啊。我觉得厂家抓紧修复吧。然后看一下这个观感啊，这爆了之后就变 C 扣了，很松啊。然后这个黑色它的观感确实要比金色我个人来说是更亮眼一些啊，因为这个本身呢，它这个漆面同样是就是这种颗粒感特别强，但是呢，黑色一定程度上起到了遮瑕的作用，再加上它这个枪铁色的零件啊，金属件它是相对来说就是刚才说了磨砂质感嘛，它跟这个亮面的电镀件在一块儿，哎，这么一对比，它这个层次感就很分明啊，就不灵不灵的。但是你恰恰是你看这个金色版本，就感觉整体都很金，它反而没有什么特别大的亮点啊。所以单论骨架来说的话，我觉得这个暗夜黑这个颜色是非常好看啊，但是呢，这两个零件是有点难崩哈。这个我去问问这个，就是遇到这种问题呢，大家也不用说去喷啊或者怎么样，这个肯定有后续啊，到时候做正式视频的时候我再跟大家说，然后我去联系一下我买这个骨架的商家，这俩真是我自己买的啊，我没有说咱不是恰饭或者怎么样的，今天刚到货啊，100，而且我还被背刺了，就是它预定价格是138一个，我2个都是138，结果我到货的时候就今天就到货了，我看它在拼多多上价格是变成了132，6块钱，就整的我退也不是，是退了重新买也不是，是不退我也不得劲儿，所以还是要谴责它这个。但是说实话，除了这个爆开这个地方给我的感觉还比较满意，它的问题我觉得就是要看一下，因为它这个合金件是这么个状态的话，就要看一下把外甲都装完之后完全裸露的合金件是怎样一个形态啊，这个我觉得是比较值得关注的。再一个就是组合度啊，当然白五金黑长龙是吧，这个也会提前给大家这个给大家做一个对比啊，到时候我会开直播，我应该预计是下周二我会开直播，然后也欢迎大家前来观看。那么今天的这个开箱呢就是这样，没想到他还给了我一点小惊喜。好，那么我们正式视频和评测，正式视频和直播不见不散，拜拜。